今天用鸡翅做个酥脆好吃的做法，一般大人和小孩都比较爱吃，花一分钟的时间就能学会。鸡翅洗干净以后，用刀把两面划上口子。我这里做了10个鸡翅，先放在碗里，一把蒜，一块姜，用了3起打碎，倒在鸡翅上面，切2根葱，切成段，加1勺生抽，1勺蚝油，1点鸡粉，盐，白胡椒粉，再加2勺料酒去腥，用手抓匀，然后蒙上保鲜膜，腌至少半个小时。锅里倒上油烧热，准备1大勺普通面粉，1大勺淀粉，把面粉和淀粉拌匀。油温烧到筷子放进去能迅速起泡就可以了。这时鸡翅也腌好了，把鸡翅拿出来，裹上1层干粉，丢进油锅里，全部放进去以后，用中火炸8分钟，中间轻轻翻动，炸到时间先捞出来，降降温。油温再次升高以后，放进去复炸，复炸要用大火炸1分钟，炸到时间就可以捞出来了。蒜香脆皮鸡翅就做好了，根据自己的口味，可以撒上孜然粉和辣椒粉调味。石头美食，天天美食，我是石头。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石头。